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罗，在家里烤火也是冷，来上山来走走，看看有没有好货东西，带了一个袋子来大山走一走。现在往这个小山沟找上去，看看今天能收到什么好货啊！这里有朵树倒在这里，进去看一下有没有野香菇啊之类的，或者木耳啊之类的，看一下。嘿，这里长了很多什么？